带大家来看一下我们这款转工的五轴，配置是新带220mA 的系统，带 RTCP 功能，21位4幅刀库，2万转主轴，转台是滴滴的双滴滴，盘面是240啊，然后它可加工的范围是可以达到400的，可以达到400。性价比是一款非常高的五轴机器，适合大部分的零件加工。有兴趣的伙伴可以私信我。